人潮进进出出，络绎不绝，业者各个大显身手，祭出优惠，航空业者也抓紧时机抛出超杀价格，像是国泰航空推出限时机票折扣，极限内订购全球航点机票最低8.5折起，另外像是台湾虎航也推出单程位税799元起的线上促销价，另外参加官网活动还可能抽中不限航点来回机票。一直积极要开发第4个航点，那国人他其实往北美的，除了说美国西岸的航点之外，其实有很多是会在美国西岸转机的。那同时我们也发现说，其实西雅图有很多的科技业的总部都在 Seattle， 所以其实这是我们开航西雅图最主要的一个考量。为了因应科技热潮，华航更不惜砸重本，从7月14号开始，台北飞西雅图机票只要27000多元，同时在展区也加码4天的机票折扣。不过想要团体旅游也有便宜可以捡，可乐旅游推出韩国首尔5日游，只要8900元起，就连瑞士10日游也是10万元有找，易飞网9周4日游只需要2万多元。要把握一下，现在看有没有，毕竟解封了嘛，但还是要出去玩。好像听说有什么8-5折，好像蛮优惠的。日本的就是机酒这样，自由行机酒，我觉得跟航空公司买比较划算，因为我是买就是9月底这样子。瞄准民众出国商机，航空旅行业者价格开杀，民众想抢便宜也别忘了要多方比较。八大新闻网张凯毅采访报道。民生八方事尽在1小时，锁定八大民生新闻，记得按订阅，开启小铃铛哦。